Rolling on with the open source community， 邀请开源社群的好朋友跟 Podcast 一起拍起来。今年很高兴我们大会在9月2号3号即将举办，我们早鸟票已经开始贩售了，那现在的话购买我们早鸟票就会获得79折的优惠，还有我们大会纪念的衣服，那同时呢个人票还有企业票，也就是如果你想要跟自己的公司打桶边报账的话呢，就要选择企业票，那这都是同步贩售中的。那如果你是想要用企业票的方式而且进行团购的话呢，如果你揪到5个人以上还有更多的优惠哦。没错，然后早鸟的售票只到6月30号为止，所以请大家赶快去洽询 PyCon Taiwan 的官网或是 KKTix 售票，我们就 PyCon 大会见咯。没错。Hello， 欢迎收听 PyCast， 我是主持人 Benson。Hello， 大家好，我是 JoJo。我们今天邀请了两位神秘的嘉宾，有多神秘呢？两位都是我们 PyCon 的审稿委员，那其中一位是2020年的总召，另外一任是现役的这个审稿委员。哦，现在都是审稿委员。对。那我们稍微请两位分别简单做一下自我介绍。Hello， 大家好，我是启轩，今年的审稿委员。Hey， 大家好，我是 Joe， 我是 PyCon 台湾2020的总召，然后也是我们长期的审稿委员，对，加 PyCon 志工。对对对。那我们今天为什么要邀请两位审稿委员来到我们节目上呢？我们今天主要就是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在 PyCon 投稿还有审稿的机制跟流程，会用审稿委员他们的经验去跟大家分享看过什么样类型的稿件是做得好的，什么样是做得不好的，然后给大家一些投稿建议。其实 PyCon 台湾在今年的这个审稿，我们在前面征稿的阶段已经结束了，所以在第一阶段我们也已经做了第一轮的这个审稿，接下来就是会进行下一步。因为我们前面投稿的时候就是好像是比较 rough 一点的资讯先进来，接下来会进入更深入的，然后投稿者要补件的状态。我帮大家稍微科普一下我们的审稿流程好了。那这个也是公告在粉专上面的公开流程，所以大家也可以到粉专上面去check 这个资讯。那也就是我们在2月19号到3月30号之间是我们的 call for proposal 的阶段，那这个阶段就是我们会广招各方的这种投稿的稿件，然后这个目前已经结束了，我们目前今年收到的议程投稿数有91篇，然后课程数有8篇这样子。那再来的话是后面的审稿阶段，就是在投稿结束之后呢，我们会分成两个阶段，第一阶段的话是审稿完之后，我们会再让投稿者去进行修稿的部分，然后给他们2个礼拜去修稿，那再来就会进入第二阶段的审稿，最后就是我们会宣布录取稿件。那这是我们基本上的投稿流程，有分成两个阶段，然后还有修稿以及最终录取。这边有一个问题想要问一下，就是两位审稿委员，我们这边最终稿件的录取与否是怎么决定的？那我们就先问一下启轩。我们这边的话，当审稿委员都会有经过第一轮跟第二轮的审稿，那会有10位的以上的审稿委员来审，那每篇的审稿可能都会有4到5位的审稿委员审过。那经过第一轮跟第二轮的审稿后，议程组这边会根据委员们的评分标准，然后去做决定，说哪些审稿是会过的，哪些是没有过的这样。了解。那我想问一下，就是我们刚刚有提到有10几位审稿委员嘛，这个大家一起在评断这个过程中，我们是使用什么样的平台去互相合作的？PyCon台湾这边有开发一套审稿机制的一个后台平台，那所有的委员都可以登入，然后就会看到审稿的投稿者的内容，登入之后就可以上去，然后去做评分，还有回馈建议。然后第一轮跟第一轮会有一些差异，所有的审稿委员第一轮的时候是没有办法看到其他委员的评论，但第二轮的时候是可以看到匿名的回馈。那我这边也想问一下，就是刚刚有说到我们投稿是有分第一阶段然后第二阶段嘛，那第一阶段就是 一般会收到什么样的完成度的稿件，然后还有就是进入到第二阶段的稿件，我们又希望它就是要完成到多少的程度是我们觉得这是一个好的状态。
我来说明一下好了。我大约是从2018年开始去做审稿，到现在就好几年了。其实我感受得到，就是大家投稿品质的 quality 其实有慢慢的在上升。嗯，所以早期来讲的话，我在审稿的时候，第一阶段比较是在求完整性。投稿的时候，你必须要填写很多栏位，然后我们会期待投稿者能够把这些栏位都描述清楚，因为有些投稿者在有些栏位会填上同样的内容，那就 copy paste 的贴上去，嗯，就是大纲的地方跟题目描述的地方都写一样的话，那那个时候提供的资讯量可能就不太够。那我会觉得好像随着大家越来越擅长投稿，然后完成度已经越来越高了，第二阶段就真的有点像是内容为王，就是说你的讲题到底有没有有趣，然后你是不是个有料的讲者，然后可能还包含各个审稿委员的各种 comment 都要考虑进去，然后做对应的修改等等。哦，欸，这跟我原本就是设想假想的状态不太一样。我原本以为就是第一阶段他只要简单的提出一些概念，是不是，对对对对对，丢个概念啊，哦，我想要这样子做，哦，然后就可能会是这样哦。然后会不会有人吸引到审稿委员？会不会有人真的第一阶段就只丢一个标题出来，然后或者是他就有点像一个论文的 title， 然后就给你一个很 fancy 的，然后让你觉得说好像很吸睛，但你也不知道他确实要怎么实做。会有人这样子做吗？嗯，我今天早上出门的时候看一下今年的那个稿件，然后有一区是被拒绝的，其中有一篇投稿就是只有提个标题，其他都是空的，然后下面各个评审委就一大堆负一，就是蛮多的，不赞成这个稿件。原来如此。哦，刚刚讲到负一，要不要我们就直接先分享一下，就是你们的评分的一些标准，负一是什么意思？然后启轩可以帮我们简单介绍一下吗？你们有哪一些可能共通的审核的标准？嗯，在拍向台湾的评分的部分大概会是从负一到正一，就是负一、负零、加零、加一。那负一的话就是 strong reject， 代表这个投稿它不应该出现在拍向台湾。一种是它跟拍向是没有任何关联的，例如它是讲 JavaScript， 对，讲 JavaScript 拿来投 Python， 那真的很奇怪。然后或是它投了稿可是却没有任何内容这个标题。负零的话是 weak reject，就是指说有些可能还是有些关联度啊，或者说形式或是内容不够好，那可能会有审稿员就会给一些建议，那或是他的信任度很低或是太小众，那这种也是会让审稿员觉得可能不太适合在 PyCon 的，也许可以转借给社群。加零的话就是 weak accept， 那就是整体没有大问题，只是可能还是缺了一些独特性啊，或者说让审稿委员觉得非得一定要录取的一个东西存在。加一的话就是 strong accept， 就是这个是审稿委员非常喜欢，也希望可以务必出现在拍抗台湾的。了解。所以说这个五个审核的标准嘛，是什么时候定出来，然后每个审稿委员都是用这个标准在进行 review 吗？大方向是类似，可是细节的到底是什么是属于负一，什么是加零这些的，其实每个审稿委员会有不一样的偏好，所以也有不一样的标准。那就这边呢，你也是都是参考这个流程去进行你的评核吗？对，基本上这个做法就是给正一负一，然后正零负零，就是整个所有审稿委员必须遵守的一个流程。当然我们给了分数的同时，我们也会放上一些 comment， 就是说哦，为什么我觉得你是这样子的。然后这个地方目前大会并没有那么强硬的限制说你一定要写的很多或怎么样，所以会看到各种不同审稿委员他的风格就不太一样。嗯，我刚刚也是有一点想问，因为我们今天请到两位审稿委员嘛，然后刚刚又讲到我们这个评分的机制，然后有四个标嘛这样，然后就想问啊，那你们平常就是最常给出的标码大概是什么？你们会特别斟酌的使用加一跟减一吗？还是也还好？会不会觉得说这个是不是要全部可能我看完了二三十篇才会决定我要给出哪些加一？还是有些东西你就是一看就是啊，这是加一？我觉得九九这个问题问得很好，因为有时候你要下评判，你必须要看比较多才比较好比。对，所以老实讲，我在第一阶段审稿的时候，绝大多数会给的都是加零跟负零比较多。嗯，然后除非我看到非常确定，就是这篇好到我觉得我一定要它，我才会去给的那个加一那个分数。那负一其实也是，就是它很明显只有
只有填标题，太差了。对，他可能就是其他的，其实也不应该说差，就是不完整。嗯，因为我不知道他到底这个演讲好不好，但就是完整性让人觉得我没有办法评判你，那我就不好意思，只能够给你复议。那我想要问一下说，如果我今天好，我今天就去投稿，我就直接写了、只写了一个标题，我得到了评审一致的复议，那我会直接出局吗？还是我有机会修补这个错误？因为有可能有些人就是填完然后不小心就送出了，或是没睡醒这样子发生了这个意外。欸，其实启轩是也是现役的议程组的成员对不对？是。那由你来回答会比较适合。其实我不知道。我其实也有类似的问题，就是假设像刚刚 Benson 说的，他今天得到了很多复议，是会全部加起来变成负十之类的吗？还是没有，他就只是有很多复议但不会累计成、然后或是复议跟正议会抵消吗？感觉又不太一样。 我印象中是它不算累计的，但是会是有一个就是假设这篇投稿它都是，如果它都是正义或是加零的话，那可能就会录取。可是如果它会有一个有正义但也有负一的话，那这就是一个分歧，通常会在进入第二阶段的审稿。那如果也是这个 结果的话，最后就会由议程组来决定说他们觉得今年投稿是否适合今年的PyCon。我还有一个就是临时想到的，因为这个评分机制刚刚都在讲是针对内容嘛，那审稿委员是看得到投稿者是谁吗？你们会因为其实这个投稿者我可能听过他其他的东西，或是啊这个很有名，或是这个人跟我有私仇之类的，看到这个名字去影响直接删掉，对对对，丢到垃圾桶。在第一阶段的时候其实是匿名的，就是审稿委员也看不到投稿者是谁、所以是在这个情况下 去给。但是老实讲哦，我自己在审稿的时候蛮认真的，就是我有时候看这个感觉我会把那个标题丢到 Google， 然后发现哦你在其他的 PyCon 讲过、对，就有时候会发现我还知道讲者。你就可以查到讲者。所以我们是 against这个其他，对，我们也想知道说你们对于一稿多投的情况是怎么看待这件事情。我个人的话就是作为一个审稿委员，我其实不会 against 的这个情况，因为某种程度你一稿多投，那就表示我可以在审稿的时候先看你演讲录影的 quality， 我可以先看你的 slides 写的好不好。那如果你的议题是我觉得感兴趣或是质量够高的话，那我是 OK 的。对，但是我们官方议程组我不知道有没有其他的想法。我其实我自己也是这么认为啊，就个人来说，我是觉得如果值得，他是值得被更多人看到的，那即使他是在这里或者其他地方分享，我觉得都蛮值得。至于官方的话，我觉得他们可能还会有其他的标准就是了。那看来就是说，如果这个一个稿件它可以录取到很多不同的 conference， 它其实就有一定的可信度，因为你也可以从其他 conference 的审稿委员那边去得到一些他们的标准这样子。那我也想知道说，你们有在其他的 conference 当过审稿委员吗？还是就是目前的经验都是只有在PyCon当审稿委员？然后你们会不会了解到其他 conference 他们的审稿的机制流程跟我们会不会有很不一样的差别？我没有在其他的地方当过审稿委员。我也没有。那如果是用投稿的经验来类比呢？有投稿过其他 conference 吗？学术的 conference。 我有投过 PyCon US。 应该是18或19年的时候。其实第一阶段跟 PyCon台湾的方式其实是差不多的。对，然后他们也有两个阶段吗？对，他们也有至少两个阶段以上，因为我第一阶段就被刷掉了。然后他们好像是说你想要知道更多资讯的话你就写信问他们，我就写信问他为什么我的文章被刷掉。然后他没有给你修稿的机会吗？他就说我大概是什么几百篇投稿里面大概平均就是一般般的。是一个伤心的故事。他就说你的水准就在中间那边。然后就说不好意思，就是我们只选前十趴。我们只选前十趴。然后他进入 PR90 才可以。对，你大概要 PR90 才进得了。然后他就把那个各个评审委员的 comment 就是留给我这样子。我觉得我们的 conference 虽然没有那么明确的讲，可是我们的那个通过率好像也是在这个区间。你说 10% 之类的吗？我录取率。对啊。对，其实不同 conference 即使都挂 PyCon 的名字，然后每个 conference 在审核上面的标准好像
也会有蛮巨大的落差。因为我印象中我两年前访问过俊伟，还有那个昆玉，他们之前有做一个，也是2020年的时候他们也有演讲嘛，在 PyCon 台湾，然后他们当时那个稿件好像投了各个国家的 conference， 然后他们说因为每个 conference 在审核完之后会给出一个这是什么初阶然后中阶跟进阶的标准，然后他说可能在台湾这边得到的是可能是初阶的，然后好像在 PyCon Korea 那边得到的是中阶之类的，然后因为他们那个时候可能聊的是比较偏向资安相关的主题，然后他们就觉得会不会是 PyCon Korea 比较重视资讯安全这一块主题，所以他们得到的评级比较高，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观察到类似的现象。如果是初阶、中阶或是进阶专家 ，however， 其实那个应该比较像是这个题目设定的给听众的难度。对，所以或许就是PyCon Korean 他们觉得这样子的投稿算是比较进阶的人，或是中阶的人才可以听这样子。对对对，哦，了解。所以我想也想问一下说，这个三个等级啊，这个进阶、初阶、中阶，初阶、中阶、进阶的这个标准是投稿者他们一开始就会先填吗？还是说审稿委员审完之后会一致的判定这一篇是什么样等级的一个 talk？ 其实大部分我都不太会去动，就是原本投稿者设定的那个难度，因为 这个演讲是你自己写的，你自己提案的，你大概知道难度在哪边。但有时候当他的那个难度跟我心中认知的差太多的时候，标准不一样，对，我就会跟他说，哦 ，maybe 你可以考虑把它设定成简单一点，然后把你的内容讲得更简单一点之类的。哦，这会写在意见里面。我有时候会这么写，对，我不知道启轩会不会做。我也会这样写，对，但是它不会是一个主要评判标准，就是给个建议这样。对对。那我有点就是好像还没有很确定这个流程，因为在收到你们写的这个意见的时候，他同时也得到了刚刚的比如说加零或减零吗？对对。哦，那然后他会再依据你们刚刚给的意见再做一次修改吗？对，没错。所以就算我拿到10个-1，我还是有机会修改吗？就是他，然后他可能修改完，你们会再看一次是吗？就第二阶段的 review 加一吗？我补充回一下 Benson 的那个问题，如果10个-1有很高的几率在第一阶段就被刷掉了，哦，就连修稿的机会都没有。对，因为你在第一阶段的时候，你要先汰除掉一些你觉得不适合的，所以10个-1基本上应该不太会有机会可以进到后面，只要拿到1个-1，在整个就是最终会不好看，就会比较困难一点。我自己是觉得，只要你也能够让你的讲题让特定的某一些审稿委员很喜欢，就表示你可以拿到几个正义，然后你的讲题呢，不要去惹到某一些人，让他给你复议，那你的录取的整个态势就会比较明显一点。刚刚这个 people， 我觉得我必须要成为我们的志工，或是认识审稿委员，对你才有办法知道他们。或是你要就是前期都参与过很多次大，去肉搜这些强者，这个审稿委员也是可能要先看过往都被录取的是什么风格，然后再模仿他们吗？我也想问，就是投稿者啊，他们收到 response 的时候会知道这些审稿委员的名字吗？是谁给出这个评价？不会不会，所以全部都是匿名的。对，哦，所以他们没有办法来追杀你们。你为什么给我这种？他们不会追杀审稿委员，但好像会追杀大会。哦，对对对，就是一层组的志工就会说，哎，这个人寄信来，对，问这个问题这样子，然后看有没有人要回。哎，那不然一层组有没有一些就是经验可以分享？我们收到投稿者的其他意见。没有，因为我其实是负责 keynote 的。哦，那可能要去问其他。对对对， keynote 比较和平哦。应该是吧。可能是因为知名度比较高嘛，所以也比较 keynote， 因为我们就是邀约，然后跟他们就是找他们过来。对啊，我们也不会去修 keynote 的稿。对啊，也是也是。我们怎么可能修不起？不敢修。好，那我们回到审稿流程好了。我想问一下，委员之间彼此的这个审稿的意见会不会分歧？那你们分歧的话，你们要怎么去决定最终的这个意见？我想一个最极端的状况，就是这篇投稿有很多个人都是负零，但却有
少数几个，可能多于三个人给到正义，然后那这样子的话应该算是差距也有点大嘛，因为不是嘉玲跟正义之间的差别而已，而是富林跟正义之间有这样子比较极端的审稿的评级在一篇 talk 里面发生的时候，你们要怎么去 work around 这件事情？了解。其实审稿委员在第二阶段去审稿的时候，其实是看得到其他审稿委员的一些评价，所以有趣的点是原本的审稿委员像我自己，我就可以看到别人评价，然后就决定一下，哎，我是不是给的太严苛了，或者是哎，这个人为什么跟我想的完全相反。所以其实对审稿委员来讲也是一个可以小小 retro 一下，然后看是不是要修改你的做法的一个机会点。审稿委员能做就这样子，第二阶段审稿的第二次的分数给出去，然后接下来就看议程组去怎么解决这种分歧，有人拿到负零，然后有人可能少数只有一个人给负一，那到底你最后要不要给过，那个可能要议程组去看所有的投稿然后再去决定。所以审稿委员之间并不会有一个很直接的讨论或是交流，会有会议吗？都是好像没有，没有，完全没有，就我们只能够知道某一个审稿委员 A 跟审稿委员 B 看法跟我一样，欸，然后那个 A 跟 B 还是匿名的状态，对，都是匿名的，所以我们完全没有办法，所以你们没办法讨论，就是说，欸，齐轩你为什么给这个评价，然后我觉得这个比较好之类的，没有办法这样，对，完全没办法。那你们会这虽然是匿名的状态，但还是会有一个代码吗？就是假设我总是可以看到，印象中不会，印象中没有，系统上应该没有揭露什么。这样子，所以就算我在，因为议程组可能也有人拥有就是后台的权限，他可能对，如果有这个代码，他可能自己还可以去查。对啊，對啊，所以我们是无法追。对了，就是如果你真的硬要看，你应该可能议程组应该有全部的资料，有整个系统都是 PyCon 。对对对对对，对，毕竟大家志工，我们这边志工都是混杂着在做，所以对 对, 對。所以大家应该都会知道，如果真的想要查应该就查得到。那我们接下来想要就来聊一聊两位担任审稿委员多年的经验呢，就是对不管是今年的或是过往的也没关系，有没有一些觉得印象算是蛮深刻的一个稿件，它可以是 也可以是很优秀的，对，可以 很优秀，也可以是很奇差无比，对，这样子，或是 很奇葩的，或是很特殊的。我这边的话昨天有再去有回去复习一下复习一下今年的投稿，然后发现有一篇还蛮有趣的，是有趣是好的有趣还是不好的？你先听，你先听。好的有趣，没有，他就是在讲，他就是用一个Python 的里面有一个很特别的一个东西叫 Pico， 然后他的主题是说用这东西可以写程序语，所以用 Python， 他是说 Python 里面某个东西还可以拿来写程序语，但是他要在最后的审稿，他要就是说，我其实也不知道我接到这个可以干嘛。对，可是所有的大部分审稿委员都还蛮正面，他说，嗯，我觉得蛮有趣的，我觉得很有趣，所以我也不知道可以干嘛。所以这样可能会是嘉玲的状态吗？嘉玲，因为至少大家都觉得这是一个有趣。你的评价是什么？蛮多，我的评价也大概是嘉玲。对，所以意思是说，他有一个好的起头，他虎头蛇尾，他给了一个不错的方向，但他最终却收在一个奇怪的结论。我觉得是因为他这个东西是以前没有人去想过的，所以他有他的独特性存在。那他也跟 Python 其实有很关联，因为他是 Python 某个东西，只是不知道有什么在应用上面，应该是对他可能没有把应用的层面想的更完整一点。对对对，不过这好像也牵涉到我们就是拍抗台湾在想要呈现给所有那个参与者的这些议程里面，我们想要的是很 practical 的各种，还是很理论的东西，还是对对对，或是我们就喜欢收集各种新奇有趣酷炫但还不知道实用性在哪的东西。不知道，在就是审稿委员这边会有想过就是你们审出来的稿件会塑造出什么样的大会这件事吗？其实我觉得某种程度挑了这么多的审稿委员，那大家背景又不一样，所以某种程度就是会让大家每个审稿委员依照他自己的喜好去决定。像我可能对刚刚那个就觉得还不错，我搞不好直接给到正义也说不定，因为我觉得很屌，就你自己觉得有趣。没错没错，对。所以其实审稿委员其实也不用想的那么全，应该说也不用想的那么高层级嘛，就是你其实还是回归你个人对于这件稿件的看法是什么，然后直接给出你
觉得对得起自己的评价。对对对，其实我也觉得回归到就是为什么 PyCon 台湾没有给一个明确的评分标准，没有很多的细节让审稿员可以 follow， 而是让审稿员根据自己的个人意见，因为我觉得他们当然是认为审稿员的用透过一个投票的方式，为了每个人的多元性，然后决定一个最后的投稿，那这是一个我觉得是蛮好的结果的。嗯，所以最终产出了大会的议程，可能就也充满了这个多元性。嗯，了解。哇，听起来好像蛮有趣的，我觉得很棒。对，我从来没想过，原来我们审稿有这么。有一种禅味，有一种玄学，多元的背景。嗯，那所以刚我们在讲有趣或者是特殊的稿件的时候，就这边有什么样的这个印象深刻的记忆吗？嗯，了解，我可以分享一下，我应该在2018的时候，第一次当审稿委员，然后审稿有审到一篇文章，是来自一个 Instagram 的讲者投稿的，然后。我觉得他 quality 非常的高，嗯，然后后来去查了一下，哦，那一年我好像也有投 PyCon US， 但被拒绝了，然后但是他的这一篇上了，所以他就是那个 PR90 以上的人，对，他就是 PR90 以上的人，然后我再看一下讲者姓名，哎，这不是我大学同学吗？哇，你有去跟他相认吗？有啊，有去相认，然后后来他是说他其实投了三篇，然后这篇上，就是你为了挤进那个 PR90， 你必须要，可能不是只是投一篇而已，你要准备很多，嗯，然后。可能就有一定的比率就比较有机会会上，当然他的 quality， 他的投稿的 quality 是真的很高，嗯，那一年我没记错的话，他在PyCon台湾的演讲也得到很好的回馈，嗯，对，所以我觉得对这篇特别有印象。哦，刚刚有稍微讲到这位投稿者他一次投了三篇到一个 conference 里面，那他如果三篇都上的话，他会去分享三篇。对，因为我们之前好像也有发生过这个事情嘛，就是有一个讲者他录取了两个稿件，嗯，那结果去年好像就去年嘛，然后结果发生是这位讲者他好像最终只有讲一个 talk， 就是你们对于这样子的事件的看法是什么？你们会希望未来还有这样子一个讲者投很多个稿件的事情发生吗？我自己的印象是早期的PyCon台湾比较会有可能一个讲者就必须要讲两场要赶场之类的情况，早期的时候，因为那个时候你可以想人很少，人比较少，然后投稿数也比较少，然后录取率也比较高，所以可能会有这种情况，但是在后期的时候，这个决定就是拿捏的这把尺的人其实就是议程组，看他们希不希望会有这样子的环境。你可以投多个稿没关系，你也希望就是像刚刚说，如果你投多个稿，也许可以增加你的录取率。但是如果都很好的话，其实议程组我觉得会希望说让其他人是有机会可以演讲的，所以可能就会有出现像刚刚说的，就是最后你只有一篇可以上，即使你其他篇也很好。那想问一下，就是两位审稿人，你们现在还有在投稿吗？我现在没有，我现在也没有。不过我在2018-19的时候是同时有投也有审，然后我投了都上了。哦，yeah，对，所以我们也想问一下，那如果你今天是审稿人又是投稿人，我们这样子的流程上会不会有不一样的区别？你会不会有一些 concern 这样子？其实目前大会流程上的限制就是作为审稿委员，然后同时我又投，我不能够审我自己投的稿的，嗯，这是一定的。好像只有做这个防范机制。对，所以其实我在当作为审稿委员的时候，我还是可以看到其他的稿件。所以如果我是一个坏心的审稿委员，你就把其他都刷掉，这样。对，我就把潜在不用不用不用潜在的竞争者、潜在的竞争对手跟我讲题类似的，给他一个负一，就不了其他人。好邪恶。对，但是我没有做这件事，然后我也认为应该不太会发生。嗯，你说。因为今天你是一个很正直的人，所以你没有做这件事情，会不会未来就出现一个非常我觉得如果真的有这么吊诡的情形发生，议程组会发 现、哦，对，我认为是，对，也是假设大家一片好评，就是如果你给个负一就很怪，哦，对对对对 对， 对，突然独排众议说不行，这个不行，然后才能觉得哈，怎么会这样？好，那我们进入到下一个环节，也就是今年我们刚刚有说到投稿有90多篇嘛，嗯，所以想要问一下说，投那个我们审稿委员在这些数量审稿的过程中有没有观察到什么样的趋势？没错，没错，可以跟我们听众分享一下。这几年其实都是以 AI 啊，data science ML。
这些题目为主，可能搞不好有一半都是类似这样的题目。我印象中前几年的话，其实还会有出现一些 IoT 的，前几年的时候 IoT 也蛮热门的，可是今年好像几乎都没有。今年的话，我觉得好像在 C 啊，或是说 testing 相关的，我觉得好像有看到蛮多相关的投稿出现。那你们会不会觉得说，假设我们今天拍抗，假如说真的最终的议程有三四十篇好了，那其中有一半以上都是 AI 或是 Data Science 相关，这样会不会跟其他的 Conference， 假如说什么 Data Con 嘛之类的，有一些些的重叠，然后会变成说好像我们反而比较没有着重在 Python 这件事情上？会，所以我们在审稿的时候，其实我们会看说，如果他的题目都是纯 AI 或纯 data 的话，其实我觉得大部分的审稿委员会倾向于给负一或是负零，就是不会有正向的，非常正向的，就是他可能会算是比较归类在不相关那边。对对对，会给建议说，希望你可以例如谈到说里面的某个 Python 的套件你是怎么应用，你的经验是什么，然后它跟 Python 的关联，你希望可以提到你更多的 这些资讯。其实审稿委员对这些投稿的稿件给出评分以后，最后也许符合评分标准，就是有到水准以上的，其实数量很多，然后最后还是由议程组去决定到底哪几篇可能会在大会上出现，那这个时候议程组应该就会稍微调配一下刚刚说的那个会不会一面倒的在一个领域里面的这个问题。对对，那么像今年落选的这些投稿的稿件中，你们有没有发掘一些你们觉得比较有潜力的题目，但它其实真的完整性啊不够高，所以它可能没有被录取之类的。我们目前应该是进入第二阶段的审稿，对，那就是先以第一阶段你们审稿的过程发现的这些稿件里面有没有发现这样子的人？我觉得不太会，因为第一阶段会被刷掉，可能就是我刚才提到的完整性不太够，或者是那个题目跟Python 的相关性可能没那么强，所以第一阶段被刷掉，我不太会觉得说不太会觉得他很可惜，对，不会那么。那所以启轩这边应该一样的想法，对，所以说像落选的这些稿件啊，我们有先去问过议程组，就是这些落选的稿件最终会怎么处理，因为我们本来有讨论说，哎，我们就脑洞大开，会不会有什么败部复活啊？对啊，然后让他们丢到 open space 去演讲或什么什么的，对。不过我们议程组这边给出的回复是说，如果有落选的稿件，他们会在依据一些 review 的得到的评价吗？然后去推荐给其他的 conference， 应该就是说可能它是比较不相关的主题，但如果是那种刚刚讲那种完整性真的很低的，你们还会丢去给其他的 conference 吗？或是其他的社群？我过往在 PyCon 2020的时候有推一个讲者配送计划，然后是从那个时候开始的，我觉得听起来很类似，是2020年开始，原来对，就有点会去把一些 quality 也不错的一些投稿试着要打到其他的地方社群，对，我觉得也蛮好的，因为反正我们都已经做了审稿的这些时间跟精神，然后给出了相关的意见，然后我们也认可这个可能他这个讲者是有一定程度的 quality， 但就是排不进我们的议程里，那再转介给其他单位，我觉得就是一个双赢的状态。不过要是也可以再转介回我们的就是大会活动，因为我那时候跟 Benson 在聊，就是觉得如果他投的是议程的一个讲稿，说不定他就是算他进不去议程，但是他在做一些调整，也许可不可以变成 tutorial， 变成 tutorial， 或是变成那个 open space 里面的一个主题，对吧？就是这个机制也许也是一种变相的败部复活，就他还是会存在在我们大会的某一个角落里。没错没错，因为有一些题目可能他不一定适合在演讲台上去讲，但可能很适合讨论，所以他作为 open space 跟大家去聊这个题目，其实搞不好可以得到更多的回响。对，不过目前我们比较隐晦的就是没有主要 promote 这件事情。 对， 对， 对，好好。但我观察中之前好像也有一些人是他没有录取到这个议程里面，但他最终变成 Lightning Talk 5分钟快速的把他的题目讲过，
之类的。其实 Lightning Talk 是一个，但五分钟非常短，但是它吸睛效果非常高。对对 对, 對，就是因为可能它有一种刺激感。对，然后还有就是我们这些观众就是喜欢看热闹，所以我觉得 Lightning Talk 的那个现场非常的有趣。对，而且很适合安插一些就是奇奇怪怪的东西在里面。对啊，那接下来我们今天其实跟两位审稿委员在讨论这个审稿啊，然后稿件的这个类型啊，还有大会的整个趋势，都已经 有差不多的一些内容。那最后是想要说，如果听到这里，就是虽然我们的那个征稿已经结束了，但还是希望给各位听众一些投稿的方向，就是未来如果你听完觉得，哦，原来这个流程是这个样子，那我以后想要成为投稿的人，我要怎么调整，我要怎么帮我的稿件去做准备，才有机会脱颖而出。就是我今天就是一个学生，然后我以前都是会众，然后我现在想要，我希望明年，因为今年已经来不及了，我希望明年我可以挂着讲者抬头，我可以拍一张在讲台上面讲话演讲的照片。我想要成为讲者，我要怎么开始准备我明年的这个投稿？我觉得第一个是你要先寻找你自己有兴趣熟悉的主题，那最好是从你自己现有的专案啊，那如果学生的话，可能也是你可以去做一些 side project， 就是看 open source 的东西，或是你去关注最新的 Python 的一些最前沿的一些技术，然后从中去实做，然后去得出你自己的一些经验，然后你可以来投稿，那这是一个比较容易的做法。然后同时你可以先看今年的投稿指南，去了解说投稿需要准备什么样的东西，你就可以去思考说你明年的时候你要准备什么。那就这边有没有什么建议对于即将开始进行第一篇人生第一篇投稿的讲者？了解，我觉得投稿的话动机要能够被强化，就是你为什么要投稿，是因为你觉得上台能够分享东西很开心，还是因为你觉得准备的过程中你可以得到很多收获，还是你觉得你想要求职，所以你想要去 show off 说，哦，我很多能力很厉害。我觉得这个动机应该要很强大，才有办法让你在下一次投稿之前能够好好把这些东西都准备好，所以动机一定要够强。然后投稿内容的话，我会建议不要偷懒，有很多栏位要你填写，你就仔细的把它写下来。这其实也表示着就是在你去投稿的过程中，你的演讲大概要有一定的完成度会比较好，因为真的表示你会有比较多东西可以写在那些摘要啊或者是描述大纲的地方。实作的话，我会觉得我会建议可能可以一步一步来，就是不一定要一口气就投那么大的。比方说你如果设定说你的目标是 PyCon US， 你一开始就去投它，那你可能投了十年大概都不会上，不会上，而且还不知道为什么不会上。这也蛮重要，因为所以可能可以先从一些 local 的社群开始进行演讲投稿之类的。刚刚就讲到这个，也是有连到我很心里的一个问题，就是如果投稿，就是我们现在推荐大家去投稿，但是肯定会有不上的人嘛。对，不上的时候这个心态要怎么调整？我要怎么面对一个是被人家 reject 的稿件，它会成为我抽屉里最底层的东西，还是有可能再把它就是变得更好？就是 你们是怎么看待？你封锁我，我也封锁。对对对，你拒绝我，我才要拒绝你。对对对，我这个问题问的超好的。我早期当审稿委员的时候，我就很自我，就是这篇棒，这篇不好，这哪边不对，不要，然后就写这种回复。我现在想起来，你说你写很简短的回复，对，很简短的回复，然后我现在觉得会有点羞耻，因为从促进这个社群的方向，你应该要很委婉的，或者是你也可以很直白的去说明说，哦，你哪边可以做好不好的地方是什么，然后你因为你目的最终是希望这整个社群能够 quality 能够提高，所以你可能要就是顾及一下，给他一些负面评论的一些他心情上的一些想法。所以我后来在审稿给康文的时候会有这个倾向。那以我自己被拒绝的心情调试的话，其实我觉得还好，因为有时候真的是同一类型的讲题太多，所以过度竞争。举例来讲的话，像现在讲 AI 相关讲题的投稿实在太多了，所以有时候你没上真的不是你的问题，就真的只是同一类型的东西太多，然后 maybe 没有得到青睐而已。所以我倒觉得调试上倒觉得还好，既然你都已经准备了一整个能够投稿的内容，其实你也可以拿到其他地方去讲，在地的社群台北派甚至是非 Python 的社群去讲，我觉得都是 OK 的。
那你们会觉得说我在准备投稿这个过程中啊，是先做出来才投稿，还是先投稿再做？因为有一些人可能是他之前已经做过一个 project， 然后他再把这个东西整理成一个议程的稿件的简报之类的，这种应该也是比较常见的。这种感觉录取率会比较高嘛，因为代表他应该有一定的完整性，毕竟第一阶段就要给这么多的详细内容。没错，他在第一阶段会比较有优势，就如果东西都已经做完了，对。但是我会觉得也有一个问题哦，就是因为你就做完了，所以你的东西够有趣，他就比较有机会上。要是本来那个 project 就没那么有趣，就你做完了，然后我已经知道哦，你的结论就是这样嘛。对，没错，你没有再变得更厉害或钻得更深的那个空间。对啊，专案型的投稿可能。所以我也发现有一些人他的讲题都会写得特别的耸动，或是就是好像什么 YouTube 标题，对对对对对，就哎怎么感觉很有趣啊，然后就得哎哦就这样子，被标题骗进去。对啊，哎我刚突然有一个问题，前面忘记问你们。有没有遇过那种你们第一阶段、哦、或是你们两个阶段审稿的过程中觉得他的东西很棒，但最终他议程出来讲的时候却讲得很歪的，或者是就是发现跟预期差很多的？我比较没有特别印象。你说脱稿演出的状态吗？对，就是本来预期你会讲这个方向，然后结果完全不一样，跟想象落差很大，有发生过这种事情吗？如果是讲题内容完全不一样，我自己是没有印象有发生过，但是毕竟那个讲者在台上的内容并没有办法完全都，因为他不会给逐字稿嘛，对，他不会给逐字稿，对对对，所以他可能、有一些情况 比方说是、跟社群守则 Code of Conduct 相关的事情、开了一个男女性别的玩笑之类的、这种类、这个我们就没有办法去没办法控制这件事情。对、好，那最后一个问题就是你们觉得 PyCon 要怎么做才可以吸引到更多优秀的投稿？主要还是 PyCon 这里台湾的本身的各种价值，那不论是场地啊互动形式，你有形的或无形的方式让投稿者觉得说他是来这里是有获得一些东西的，这是最核心的部分。那额外的话可能就是我们要透过行销社群的方式让 PyCon 台湾是可以更让更多人接触到，甚至是海外的投稿者也可以知道的。所以你的意思是说，除了我们一方面的提升我们对讲者附加价值之外，另外一方面就是我们可能想办法吸收更多的投稿吗？对，如果有更多的投稿，我们可能整体的品质就会再更提升。对，因为 你的 base 越大，越有可能可以找到更好的投稿。就这边呢，你对于就是这个投稿的事情，我想法跟启轩完全一样。哦，对，大会办得更好，然后对外的宣传做得更多，就有机会把整个投稿的品质再拉起来。就是海纳百川的概念。是的，对。不过我自己听完我们今天这一整个访谈啊，我还有另外一个小心得，就是因为其实刚刚说到大会做得更好这件事，它可能是最后品质的呈现。可是刚刚两位是审稿委员，他们跟投稿者这个并不是直接，但是很有关联性的互动，然后提供这个建议跟评分，然后甚至议程组也很就是用心的在转介给其他人，这是一个良性的关系的建立。然后我相信就是我们这个机制这么友善，然后又也是蛮透明的，所以也许愿意投稿我们的人体验过这个流程会愿意再投稿一次再投稿一次，然后就是跟我们这样的大会可以建立一起成长。对对对，因为我相信大家在投稿过程中也会慢慢的找出自己写议程的稿件的方式，然后逐渐修正嘛。所以就是我们应该可以就是再多多的吸引更多人来投稿，然后还有已经投稿过的也会愿意继续跟我们就是这样长期的互动。没错，我们很感谢今天两位审稿委员来参加我们今天的 Podcast 录音，跟我们大家分享这个投稿的趋势还有审稿的一些经验，最后给我们这些听众一些投稿的意见，这样、我们就到这边咯。到这边咯。对，非常感谢大家的收听。那刚刚讲到的这些内容，如果你有兴趣的话，不要忘记赶快购买我们的早鸟票。那如果你希望未来可以成为我们的讲者，也一定要来到我们大会现场，然后了解我们所有的议程。你们可以现场跟这些审稿委员互动，然后跟他们讨教一些审稿的技巧。但我们审稿委员是匿名的，所以他可能要逢人就问，感到害怕。他说，他就快速的接近你旁边，请问你是审稿委员吗？
应该没有人敢说自己是，就说哦，那个纸旁边。好了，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谢谢我们的两位受访者，谢谢，大家拜拜，拜拜，拜拜。